哎，根据肠病毒的一个监测资料显示呢，我们在上周整个在台南市的肠病毒轻症的个案已经增加了大概20%左右的病例。那我们要在这里特别的呼吁家长，虽然我们台南市还没有出现肠病毒重症的个案，但家长一定要注意，特别是我们的年纪比较小的小小孩，他如果有持续的发烧、呕吐，甚至出现这个嗜睡、精神状况不好、有抽搐的情况，也就是抽筋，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提醒家长及时的带我们的孩子来就医。那除了这个之外，我们在家里面怎么预防肠病毒呢？建议家长我们可以适当的来使用我们的漂白水。那如果是我们洗孩子的衣服，我们可以添加漂白水之外，另外我们也可以把漂白水稀释，那我们稀释个100倍，那我们就可以来做环境的这个擦拭，那孩子如果在幼儿园的话呢，也希望这个幼儿园也可以做环境的处理，特别就是使用我们刚刚讲的稀释后的漂白水来做环境的擦拭、门把等等。那最后我们希望家长要注意孩子勤洗手，勤洗手呢绝对是我们要预防肠病毒的不二法门。